湾，是公民颁布救台湾，所以讲到这，对，包括我嘛无钱啊，对，我都爱买一间旧厝，来一个。啊！真感谢咱台中的高家军医师哈，对阮重视啊，是啊，心回来，对阮冲冲冲，足感谢嘛，嗨，这个少年的医师，我本来要买名车名表，会怎啊响应哈？足力相信，足感谢，嗨，啊，所以我嘛就赶紧来卖厝。啊，我是即马咱是用十万块一个哈，来呼吁大家哈。来到三江嘛哈，啊，十万块哈不嫌少哈，一千万不嫌多哈，一百万恰恰好，反正你量力而为哈，来帮忙。啊，过来就是讲荣誉垫付啦，哈，而且拜托咱汉阳之声的好朋友哈，十万块我也欢迎，一百万也欢迎啦哈，啊，若无一万块哈。来做荣誉垫付，我的欢迎。对我而言，哈，你拿一万块哈，来这个支持的时阵，对我而言开始哈。啊，三年诶，这个玉山的周报啊，啊个玉山午报啊，那出来许阵三年哈、啊，都会当上互你看，啊用安尼哈来赞助，啊，阮这么积极哈去展开，然后两万个荣誉垫付的时，我一股成为玉山周报都会当平衡啊，所以无影讲较悲观呐、啊，啊做代志哈，啊我不爱去找好野人提钱，就是安尼，啊好野人办报纸就是要赚钱嘛，啊拢为好野人伫遐伫讲嘛。哦，啊，咱这无钱人吼，咱台湾人嘛不是无钱啦，尊严啦，每一个人吼，拢来做玉山媒体的股东，咱这份报纸就是属于将来的，啊，将来呐，公民记者，在，这跟咱汉阳之声的精神同款，对啊，阮拢无讲你赚钱，所有赞助的厂商是拢总摕开做电台所有内容，是啊是啊，一生五年都拢无伫咱家己的心中啦，对啊，所以这款的精神吼，不过。安尼啦，鲁迅副总统若是总讲会使，这中间若办了真好的事吼，不妨啦吼，甲咱这个汉阳电台吼，嘛纳入恁内底这个系统，像渔夫安尼吼，甲我连线连线起来吼。有啊，我最近才想讲要邀请哈，咱做一个民主电台哈，大家来座谈哈，看要安怎来联合起来，是就中东啊哈，因为阮这个有。已经有差不多正百个学者专家哈，拢会参与哈，所以内容绝对会足精彩、足有深度的哈。啊，所以互相看要安怎哈。因为玉山啊，外口就是海洋，所以海洋甲玉山是吼水连配呢。这是以前啊，变用水连配更好啦。哦，嘿，找主人上位大嘿。所以希望啊，希望讲将来吼，啊，买西对这电子媒体吼，来去。所以我也是公开讲，那汉阳之声的听众朋友哈，先响应啦哈，那一万块来参与这个荣誉垫付嘛，透过海洋之声来感恩支持嘛，真感谢啊。啊，最后吼，咱的空中朋友吼，啊，伫最近嘛，定咧请问讲，啊，鲁迅副总统最近你是不是有讲积极要去中国访问？啊，你去访问的迄个身份是要用前副总统，啊，是要用玉山的当署长，啊，是安怎？大家有真大的质疑。啊、因为独派的团体吼，对这拢足耿耿于怀啦吼。啊，你若听到讲，哦，讲唔敢用，迄个说副总统的迄个说吼，新闻去的时吼，因才会倒救哦。啊，这行你请你甲公众朋友介绍一下。这哈、啊、有点像隔空抓药了哈。嗯。八字没有一撇哈，啊，咱家己人唔当安尼吵吵闹闹哦，看好笑哈。那时也是差不多一个月前啦哈。一个香港媒体来访问啦，伊讲个胡六点我的看法啦，伊讲个胡六点就对民进党不哩尊重哦，我讲无哩，伊若有尊重民进党哦，伊若真正正港尊重民进党，老早都爱邀请民进党去，啊，伊嘛袂使有一个条条框框讲爱接受一个中国哦，再欢迎哦，不过民进党主张就是台湾主体哈，我是讲这在先，啊，伊则问我讲，啊，若有机会，副总统你敢有想要去代表？我讲若对等尊严哈，等我报纸办起来以后哈，再看情形。哦，我安尼讲，是，啊，所以咱唔通吼，为政府爱用笑话啊，咱现在讲一句话啊，咱家己内底就大乱哈。对，啊，不过也是因为这中间，我也是看到讲，啊，大家有较进步啦，有较成熟，有信心，所以我有听一挂人，哎，较理性讲，啊，那袂使去哈，诶，中国对咱台湾的迄个关系吼，影响真正大，啊，这马政府一直拢改变，嘛，勾勾搭搭吼，咱嘛袂放心咧，哦，你等下后边来，你敢袂使讲免费甲你扛起来，就做好。
哦，所以嘛爱想办法哈、哦。所以我感觉大家你理性思考哈，嘛、哦、真好。啊，民进党诶，中常会嘛做成会计，即嘛有一个专案小组的研究，讲要应应未来变局哈、哦，对待着政策，包括诶，那阵必要的时阵对等尊严去访问，对啊，会使。所以我是讲。给大家一个检讨的空间哈，啊，我不要是讲我未去，对啦，当然啦，一定要去的是一定要用台湾前副总统。啊，我是讲这吼、個，其实也免坚持啦，因为吼、嗯、做八年副总统嘛，但往内弯弯的哈，你行较大吼，啊，大家一定是媒体嘛是会安尼想哈、嗯，反而是讲那准备去哈，准有就讲要去哈，我有讲话，迄是爱大家感觉讲妥当的时候，我袂讲偷偷去，我就光明正大哈。啊，大家若讲要去的时候，可能咱有几个议题要讲哈、嗯哦，啊，准备要甲伊谈什么哈、嗯，啊，大家卖冤家哈，卖了破感情，啊，就是互相话来做一个较诚恳的对谈哈、嗯。啊，这是进行的时阵哈，我是讲蛮无啥要紧，因为九五年的时候我就去一摆，哎，我去的时阵，因为我阿袂算。哎呀，我刚未甲你统战，我甲统都等下。哦，哎、欸，因为伊有话讲啊，欢迎的，伊讲啊，欢迎回归祖国、嗯、啊，听伊讲啊，大陆哎，在台湾的人民都希望早日回归祖国。我俩一看，我笑笑。不过你要听真话还是听假话？嗯、哦，我就先甲注下，啊，然后我就我炸一本这个研究报告哈，迄当阵两岸开放。第二年嘛，嗯，啊，我做研究，讲去回去回归祖国都，去回归大陆都哪个人的观点啦？嗯、哦，啊，结果发现讲大家对大陆迄个时阵拢印象不好嘛，哎、哦，啊，所以我就主张我调回去。我讲啊，你若要了解哈、哦，我讲台湾是非常民主的，很科学，所以我讲话拢还有根据、嗯。我一五一十跟他对谈嘛，啊，都来跟他，你敢有人能怀疑？有什么人怀疑讲我对台湾是挺有变化？对啦，若要来反统战，这大家拢欢迎啦吼。啊，因为大家爱怎样，就是因为咱拢无去吼、嗯，啊，所以互因滴个印象是讲，迄种通派的人去，啊，拢改讲台湾人要统一嘛。嗯啊，所以就做我啊，我九五年的时候，我就做验证吼，甲、台湾人的心情就拢改讲个清楚。是讲得好，朋友，咱即摆。所以讲，咱若较有信心吼，其实吼也免遐惊吓吼。哎，啊，就是讲啊，爱啊，密切爱观察啦。即卖话，一部分的人吼，直接去大陆吼，因后壁是有私人的利益什么牵咯，即咱顺带来去了解一下吼，即嘛是作数呀。是是。但目标是讲，我即卖有变起。对啦对啦，所以即大家都唔免多烦恼吼。啊，真欢喜，咱云南哦邀请到卢秀莲前副总统，而且甲咱谈到伊的抱负，不管是对什么叫枪击案，即个质疑，伊出的这本册。啊，对玉山舞步的代志，对是不是将来台湾、因为大家会当等待四月份，咱都玉山舞步哈，诶，内容非常的这个充实啦，我敢安尼讲哈，咱啊有深度探讨。啊，要讲美国甲台湾的关系，日本甲台湾的关系，也要探讨即马伫讲 ECFA 的代志哈，几场场哈，啊，咱哈有一个迄个尖端对话，啊，并且呢，也要探讨世界的问题，啊，也针对上，针对这个民进党哈，我请这个历届主席啊来圆桌。论坛，咱民进党如何东山再起？哎，所以我拢好，啊，今日真欢喜吼，那时间嘛到，陆续有副总统阿哥有现场，啊，所以煞歹势，我都开放可以吼，啊，连江伊若过来时，咱再来互听友来可以吼，啊，拜托大家支持玉山直播，多谢，今日多谢，多谢陆续有副总统，再会，多谢丁叔。